我去过很多城市，但是在成都我邂逅了他。下雨的夜，大街小巷，来去的人，行色匆匆。找是一个人的事，遇是两个人的事，哈，走了哈。好巧啊，我们又见面了。是啊，你的音乐真的很好听。怎么知道这个地方的？哎呀，你自己有地方吧。我给你写了一首歌，我唱给你听吧。你总让开你走来，带着阳光的色彩。以后再合作吧。我的歌到底有多差？专业方面我不好说，名字不行，都太花满太头疼，他们不需要你们红兵了吗？早啊，电话也不接，信息也不回，这个谁也帮不了你，只有你自己的才华。难道做音乐不是你最热爱的东西吗？是不是对我很失望？如果你想的话，我们可以先走。你冷眼对着别人，不就是因为怕别人看透你吗？我不想让我的痛苦附加给别人。那是别人吗？所以你想试图改变我？我从来没有想过要改变你，你就像一个大男孩子一样，永远不懂我。这个世界上没有真正的感同身受。你神经病啊！我就是神经病。我不想活了，凭什么让我跟你的人那么深？对不起，是我太冲动了。就像有的情感来的时候不是自己，消失了还有念念不忘。这次让你先走吧。